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妙招小哥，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。长期的咳嗽、喉咙痒、咳嗽，经常咳嗽的人群都知道，咳嗽是非常不舒服、非常痛苦的事情。今天小哥这里就和大家分享一个专门治疗咳嗽的穴位，只要刺激这个穴位，就可以立刻停止咳嗽。常常咳嗽的朋友们，大家一定要学起来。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，希望大家可以点击赞和订阅我的频道哦。止咳特效的穴位列缺穴，列缺穴属于手太阴肺经上的其中一个重要穴位，也是人体俞穴之一。而且列缺穴还是半脉交汇的穴位，可以通任脉。按摩列缺穴具有调节肺部功能、刺激肺经元气，起到舒筋活络、调理任脉，专门治疗咳嗽、气喘、头痛、尿血等疾病。列缺穴的位置，列缺穴的位置非常容易找，将双手拇指这样子扣起来，食指平放在左手的手腕上，这里有一个凹陷处，就是列缺穴。常常咳嗽的朋友们，大家可以每天按揉这个穴位5到10次，每次3到5分钟，可以起到缓解和停止咳嗽的效果。按摩的时候感觉酸胀感即可。坚持长期按揉，可以对咳嗽起到治疗和缓解的效果啊。避免咳嗽和停止咳嗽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长期的咳嗽不但会影响我们的生活习惯，还有可能会伤害咽喉和我们的肺部，长期下来会导致更加严重的问题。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就讲到这里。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，希望大家可以点击赞和订阅我的频道哦。谢谢大家，明天见，拜拜。